这几天呢，随着冬奥会的开幕，各国运动员的着装呢，成为了大家的热门话题。有一个品牌始祖鸟，成为这几天全世界各地的热门话题。有网友说呢，它是加拿大的国宝品牌，坐落在加拿大的时尚之都温哥华，英文名字叫 Arc'teryx， 1989年创立于加拿大温哥华。那它在全世界各地都有很多的追随者。我们下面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品牌它有什么样的魅力。有网友说啊，去雨中爬个山，去年买的最满意的2件户外装备呢，第一个就是始祖鸟的冲锋衣，登山、徒步、滑雪都能穿，平时下个雨、散个步也能穿，性能是没得说，而且还好看。这几天呢，在淘宝上呢，这个9000多人民币的冲锋衣呢，成了热销款，供不应求。就有人好奇地问呢，它凭什么会这么贵呢？原来呢，它被称为户外运动服装中的爱马仕。根据网上资料显示呢，在2019年的2月25日，安踏公司收购了始祖鸟，并且呢，目前始祖鸟呢已经成为了户外运动品牌的领军者。那这个品牌它到底有多有名气呢？一位叫做 A Traveler 的网友说呢，我觉得没有问题。在墨西哥乡下旅游时呢，正吃着饭，窗外路过一个男的指指我，身上这个始祖鸟的 T 恤，当然是淘宝上的假货了。T 恤上的 logo 呢，然后再指指他自己笑了。原来呢，他就是加拿大人，正在墨西哥旅行，看见了自己国家的国货呢，就顿觉得亲切。然后呢，我们就一起到外面聊了天，还转了一圈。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华尔街日报呢，曾经有这样的一个很有意思的话题，就是为什么会有人穿着始祖鸟的服装来沐浴呢？要知道，始祖鸟的服装是为了防御暴风雪而设立的，可是为什么会有人穿着它来淋浴呢？真是很匪夷所思的事。就问这样做是认真的吗？还是在故意搞笑呢？这位叫做 Sophia 的网友说呢，因为在开幕式上，国家领导人穿了这样的一件始祖鸟的衣服，所导致呢，不但在中国，而且在世界各地呢，这始祖鸟的类似的这样的衣服呢，全部都脱销了。于是呢，就有人调侃说呢，这次冬奥会的开幕呢，实际上是一个大型的服装秀。于是呢，这几天呢，在外网也产生一系列连带的名人效应，有人甚至搬出了当年蝙蝠侠的导演麦特里维斯呢，也是身穿着始祖鸟来拍这个蝙蝠侠这部电影。于是呢，有人开玩笑说呢，这就是蝙蝠侠这部电影能称之为艺术品的原因，是因为 Arc'teryx， 因为始祖鸟这件衣服。于是呢，始祖鸟呢，在民间就出现了一股追捧潮流。那这位海外的网友呢，甚至在抱怨说呢，我戴了一顶始祖鸟的这个帽子呢，到了这个 Duckent 的沃尔玛里面，竟然没有人注意到我戴的帽子是始祖鸟的帽子，好遗憾呢。这位海外网友呢，他也这样写道，他说我毫无冒犯之意啊，但是呢，当我看到有人呢从头到脚穿着清一色的这个户外服装的时候呢，我再也不会觉得奇怪了。甚至当我看到他们穿着这个沉重的徒步靴子在平坦的场地工作的时候，我也不会觉得奇怪。那我追随始祖鸟这样的生活方式呢，将是我2022年所全身心致力追求的这样的一个目标。
哎呀，已经上升到人生目标的高度了。我们来听听始祖鸟它的设计师怎样回答。Obsessive. 他说，在设计衣服的过程当中呢，是全身心的投入，着迷一般的，这就是始祖鸟的魅力所在。这位叫做皮特刘的海外网友也说呢，371亿元的大手笔。那安踏呢，收购了加拿大的著名高端户外品牌始祖鸟。很多中国人来加拿大旅游购物，都是奔着加拿大的这个加拿大鹅和始祖鸟这2个品牌来的。很多人呢可能不知道始祖鸟是哪一个牌子，但是看到这个 logo 啊，我们看这个 logo 看上去很像鸡架子，民间呢也戏称这个始祖鸟为鸡架子。这个 logo 大家肯定有印象吧？这个始祖鸟的品牌总部坐落于加拿大的温哥华，就是我们现在在视频中所见到的。因为这个服装品牌呢，也借机给我们进行了一次科普。有的人呢就对这个始祖鸟这种鸟类产生了好奇。这位海外网友呢写到呢，最近看关于古生物的科普，发现这个领域其实仍然在高速发展。很多小时候关于恐龙的知识已经颠覆了，很多我们熟知的品种可能只有几块化石，大体形态呢是从近亲推断复原的。随着新化石的出土呢，很多复原图呢都被推翻了。大多数人呢仍觉得始祖鸟是最古老的鸟类过渡种，后来却发现了很多比始祖鸟更老的过渡种。这位网友说呢，你们叫始祖鸟鸡架，我以前看到这就想到了画古龙，然后呢就死活也想不起来始祖鸟几个字了。那这个网友方舟子呢也说呢，鸟类呢是从恐龙进化来的，100多年前就知道了。那时候呢已经有始祖鸟化石，电影中呢也提到了鸟和恐龙的相似性。那我们说了半天这个始祖鸟，那它的真容到底如何呢？我们看这张图片，这是海外的一位网友呢发现的。现在还活在这个世上的一种鸟类呢，叫做麝雉，麝香的麝，野雉的雉。雉鸟的雉，那这种麝雉呢，它的外观呢和始祖鸟非常的相近，而且呢，有人相信呢，这种鸟它实际上是恐龙的近亲，而它的消化系统呢和我们的人类是一模一样的。实际上呢，始祖鸟之所以出名呢，也与它美丽的羽毛很有关系。我们看这个图片，实际上呢，始祖鸟呢，它被称为万鸟之祖，也被称为侏罗纪飞向蓝天的号角。它是一种小型的恐龙，最开始呢，人们认为它是一种鸟类，但是后来发现呢，它实际上是恐龙的一个近亲，生活在距今1.55亿万年到1.5亿万年之前。那现在呢，总共有11种化石被分类为始祖鸟。始祖鸟这个名字呢，在希腊文中呢，被称为古代的翅膀。它有许多的构造呢，与这个恐龙啊、蜥蜴有相似之处。很多证据都表明呢，这种始祖鸟呢，实际上它起源于三叠纪。最开始呢，人们以为呢它是最早的这个鸟类，但是后来呢，发现了孔子鸟与辽宁鸟呢，生活的年代呢，比始祖鸟要更加的久远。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一下。在1.55亿万年之前，始祖鸟生活的世界。
这个始祖鸟的热销呢，有人甚至呢在网络上呢讨论怎样清洗始祖鸟服装尤其是羽绒服，因为始祖鸟的官网呢有一个羽绒服的清洗指南，强烈建议呢大家用滚筒洗衣机，而不是这个搅拌式的来洗，而且最好呢把这个衣服呢放到这个网格洗衣袋里，以便保护这个衣物。足不出户，北美 Hollister 健康产品送到家。足不出户，北美 Costco 超市热销的 Hollister 健康保健品包邮到中国大陆，每瓶加收$2快递费，2瓶起售。加拿大北美科发集团温哥华地址1555 22nd Street, West Vancouver, BC, Canada V7 V4 E1。 中国内地咨询水木时代北京中医院有限公司，咨询电话180010393721 19910229701，温哥华电话778-987-3260。 email 请看下方。Hollister 荣获加拿大国家多项顶级质量荣誉，采用最顶级的原材料，用高品质产品提升健康。拥有73年辉煌历史的 Hollister 品牌保健品是加拿大制造商 Factors 集团旗下的核心品牌，工厂创建于1948年，目前在全世界拥有17间大型工厂和原材料基地，产品在38个国家和地区畅销，正在扩大到更多地区。加拿大温哥华集团总部有员工1500余名，有70多位生物学、医学及其他学科的顶级专家自主研发，保证着产品质量始终处于世界领先地位。产品涵盖10几大类，有500多个自主研发产品。集团在加拿大和美国建有有机原材料基地，高质量原料成就了 Hollister 保健品的品质。总厂设立有全北美唯一的一间大型植物 DNA 溯源实验室，将各种转基因原料、含农药原料等拒之门外，使顾客买到最纯正的保健品。另外，速食台模拟胃液消化检测仪使 Hollister 保健品被服用或使用后能完整记录吸收率。Hollister 全部产品均按药用级别来管控，产品标有加拿大国家 NPN 号，产品在国际上均获得最高级别认证，超越行业标准。Hollister 在美国和加拿大及30多个国家的市场地位：一，在加拿大全国100%的药品都有专柜销售；二，在美国和加拿大的 Costco 连锁店都有大型专柜和专区销售；三，全加拿大所有的 Canadian Superstore、London Drugs、Shoppers Drug Mall、Walmart、Save On Food 等大型超市连锁店及著名综合商品均有专区销售。Hollister 保健品也是华人代购、回国送礼、旅游购物的热门首选商品。现在我们已成功地把数十种 Hollister 保健品引入中国，让更多中国消费者享受真正的国际顶级保健。在 Costco、沃尔玛经常看到的这款产品是洗发护发，是茶树油的洗发护发，那么价钱贵的离谱了哦，好吧？那么找到我们来，你代购也很从容。这款产品要单独介绍一下，这就是 Hollister 的吸片，100粒装的吸片。那么
治癌、防癌等等一切，对他来讲是一个法宝啊。那这个产品呢，也在大陆现在推广了。